剧烈咳嗽竟然会引发昏厥。咳嗽最严重的时候会引起晕厥，就是呼吸不畅。不，它就是一时性意识丧失。吃完饭后立即躺下，居然也会引发慢性咳嗽，由胃食管反流引起。好像那种患者是不太能平躺的，对，是吧？就是他要这样，尤其是靠卧刚吃完饭以后，刚吃完饭不能一吃饭就一倒，说一饱一倒，一吃完饭就躺那，他这个肯定要反流。习惯就是这样。止咳停喘有妙招，不同的咳嗽有不同的食疗方。陈皮水它适合呢就是燥咳有痰，蜂蜜蒸梨呢适合于阴虚咳嗽，就像他刚才讲说，就干咳没痰。特邀中日友好医院中医呼吸科副主任张淑娜教您如何远离慢性咳嗽。健康饮食，老刘为您送上一道别具风味的陈皮排骨，精彩马上开始。欢迎收看《饮食养生会》。昨天我们讲了哮喘，今天呢给大家讲一讲慢性咳嗽。让我们有请中日友好医院中医呼吸科副主任、医学博士张淑娜教授，有请。张淑娜，中日友好医院中医呼吸科副主任、博士生导师、教授。本期爱问团的嘉宾有湖北卫视主持人胖胖、著名主持人索尼、美食达人江波。我就没见过谁说他这辈子没咳过，不咳嗽的啊。有人说这辈子没犯过什么病哈，咳嗽从来没有过，都会咳嗽。但咳嗽呢，有些人家咳完就好了，有些就治不好。这有一个叫慢性咳嗽，久治不愈。慢性咳嗽的患者呢，受咳嗽困扰，短则2个月，长达60余年。这辈子咳过去了，就是60年如一日的咳嗽。那我估计他已经不觉得这是个毛病了。他都习惯了。对呀，他都习惯了。旁边的人受不了。好，你说的这个是对的。他自己不觉得是毛病。有一个那个青海的一个患者西宁，就是他那个小孩中学生，他就是晕厥，他来北京看病是因为晕厥他反复晕厥找不着什么原因都没有，然后就来到北京，最后绕来，最后发现是一个咳嗽。咳嗽最严重的时候会引起晕厥，就是呼吸不畅。不，他就是一时性意识丧失。动不动丧失，对。因为后来我就是他这句话提醒我了，后来我说这个他肯定是慢性咳嗽造成的。我不清楚啊，这个好像是青海那边可能是高寒，这个又干燥啊，高原。他们很多人不以为咳嗽是个问题。后来他妈就是这个孩子他妈说，我也咳嗽，我老公也咳嗽，大家都不认为是问题，所以孩子经常咳一声，他没有认为是问题有这样，这很正常吧？所以这个他刚才一讲，我说我突然就想起那么一个情况，就这种慢性咳嗽呢，有70%的患者难以控制咳嗽，有50%的患者呢出现长时间的焦虑，40%的患者呢因为这样影响了睡眠。此外，还有48%的女性患者因为咳嗽诱发尿失禁至少您说的那个青海的家庭，他没有因此而感到焦虑，他觉得这很正常。对，他不焦虑他不焦虑，他不影响睡眠嘛，他主要对生活的影响主要是睡眠。而且慢性咳嗽挺讨厌的，70%的人控制不了。那为什么女性48%是尿失禁呢？男的就不尿失禁吗？男的少。这个呢，主要是指的是，我就是以我这个临床所见呢，就是中老年女性。中老年女性本身她这个膀胱括约肌就松弛了再加上一咳嗽呢，她腹压增加，又不能自己控制。我看到的一个这个女患者非常痛苦，她说我一天要换10几条内裤，就是咳嗽。要换10几次内裤，对，一般我们都形容说，哎呦，眼泪都咳出来了。有人说把什么肺都给咳出来了对。以后得有一个形容词，尿都咳出来了。这个自古就有，但是呢，只不过就是这个患者呢，他这个出于这个不好意思说羞涩呀什么，他不好意思讲。往往是当你问我碰到中老年妇女的时候，我就会咳嗽的病人有没有这个尿失禁，他就会说有。你不问他不主动说出来。这是我们中医过去就有记载，叫膀胱咳。膀胱咳就指的就是一咳嗽就尿失禁就叫膀胱咳。咳嗽分很多类，这个5脏6腑皆令人咳就不光是肺的问题。那这样就哟，对不起，去趟厕所，到厕所里边去咳去。那不是忍不住吗？你这个
我记得你学文啊，我考你一下啊。托尔斯泰，知道吧？知道。托尔斯泰大文豪啊，说过一句话，说这个人呢，他结合自己的切身体会啊，你们也猜一猜啊。他说人一辈子呀，什么都能掩饰，只有3样东西不能掩饰，要掩饰只能是欲盖弥彰。就是你要想上厕所是无法掩饰的。对，托尔斯泰讲的。你看到了你爱的异性是无法掩饰的。还有一个什么？钱。对，哎呦，你这个有3样东西，已经说中2样了。他原话是说呢，这3样东西掩饰不了呢，贫穷啊，爱和咳嗽。哦，你想一想，这3样都是他自己切身经历过的。他还经历过，他虽然很有名，但是他经历过经历过贫穷，也当然也经历过爱，那掩饰不了。还有就咳嗽，他最后肺结核嘛，他你想，你刚才你说的，哎呦不行，我忍一会儿上厕所，上厕所的功夫都去不了，忍不住，这就是咳嗽的要命的地方。那拿咳嗽怎么办呢？学会辨别它和感冒的区别。就是很多病人呢，就是说，哎呦，我怎么老感冒啊？他经常是这样。我说你感冒多长时间了？他说，哎呦，都是1个多月、2月了。我说那一定不是感冒。对，感冒它有治愈性嘛，它自限性疾病，顶多7天，5到7天，一般是这样一个过程。治和不治都是要经历这么一个。但是有些就是因为感冒以后，感冒好了，咳嗽没好。这个你说的对，这我们医学上专门有一个病，就叫感冒后咳嗽。这个病名就叫感冒后咳嗽，也叫感染后咳嗽。这个现在还发病率还特别多，对，越来越多。感冒好了就遗留了一个咳嗽，就叫感冒后咳嗽，把它都归为这个慢性咳嗽的范畴。只要它病成慢性咳嗽的概念呢，是超过了8周，就叫慢性咳嗽，就2个月。那好多这种老咳嗽的人，他不是叫什么慢性支气管炎吗？那慢性咳嗽和慢性支气管炎不是一回事儿啊？慢性咳嗽应该是包括了慢性支气管炎，是这样一个概念啊。就是说慢性咳嗽它不是一个病理，它是一个病症啊，病症对。就是你什么都有可能。对，有这慢性咳嗽。只要是你超过8周，这是学术上是这样一个规定。那对什么要紧张一点呢？这下面就有很细的分了。第一，可能因感染导致，就刚才讲，比如说感冒啊什么，感染后咳嗽，感冒后咳嗽，还有包括说的支气管炎，这个要引起警惕。第二，可能是上气道咳嗽综合征，当心发展为慢性鼻炎、鼻窦炎。什么叫上气道？就没懂咳嗽综合征。上气道咳嗽综合征就是这上面的，上呼吸道的。当然了，那个肚子疼他也不咳嗽啊。这个反过来说就清楚了。这个过去啊，这个上气道咳嗽综合征，首先呢，它是一个医学术语，你不懂很正常。综合症和综合征还是2回事儿。对，对。过去呢叫鼻后滴漏综合征，有一类病人呢，他咳嗽，当然当你一追问他的时候呢，他老觉得鼻子就是后嗓子，病人会说后嗓子老有东西往下流，他这个自己的感觉会很明确，就鼻涕，这就是鼻后滴漏就往嗓子里流，往嗓子里流，这后边兜不住。对，这是个鼻炎的表现，慢性鼻炎的表现。它反过来呢，它是导致咳嗽。但后来为什么改成上气道呢？就是你刚才说的一句话是对的，因为这不光是鼻子，它有其他的部位呢，也往下漏，包括咽部、喉部的也有往下一些的分泌物漏。所以呢，就是说，反正上气道只要是往下流，刺激到呼吸道了，引起了咳嗽，所以叫上气道咳嗽综合征。那上面都是因为流东西导致的。对。第三就是由胃食管反流引起。不要吃太多对，这个反流是最可怕的。咱们偶尔反流一下，那个反流出来的那个酸劲儿弄得这个嗓子疼啊，冒酸水。冒酸水，比辣椒还厉害。好像那种患者是不太能平躺的，对，是吧？就是他要这样，尤其是靠卧刚吃完饭以后。刚吃完饭不能一吃饭就一倒，说一饱一倒，一吃完饭就躺那儿，他这个肯定要反流，习惯就是这样的。不能吃零食，这跟胃酸有关系。也有关系。你反正你就是刺激太多了嘛，你一吃东西它又刺激胃会分泌吃进东西就刺激它分泌胃酸，所以零食太多呢也是一个刺激渠道。而这个呢就是这个情况引起的咳嗽，现在是
在临床上大概能占到40%。这个以往都是被忽略掉的。就是你一说咳嗽，大家都觉得咳嗽肯定是肺的问题，是呼吸道的问题。那跟胃有什么关系？跟没有关联，所以他就是老是去治肺，用什么止咳药都没有效。当你追问病人，你说你有没有泛酸的情况啊，或者有没有这个胃吃完饭不舒服啊，他也不是疼，这种状况的时候，那你让他去测一下这个胃的 pH 值，发现他是胃酸过高。那这种咳嗽呢，你不用管他用止咳药，不治，对，你就治胃酸。一治胃酸，咳嗽迎刃而解。对，他那个咳嗽是刺激来的，对，他胃酸一上来肯定咳，很难受的。它刺激呼吸道嘛，呼吸道有一个咳嗽感受器，受到它刺激了。第4呢，就可能由气道高反应诱发，时间长容易诱发哮喘。这什么意思？气道高反应，实际上这个通俗的讲就是一种气道敏感了。它对于这个外界某些因素，比如说冷空气。比如说油烟，像你炒菜这个油烟，有的人呢，他就是一炒菜一闻油烟味儿，他马上就咳嗽，就是他对于这个油烟味儿敏感啊，这叫气道反应性升高了。然后他一咳嗽，你就不知道那菜里边有多少口水。你最好是这种情况，你就不能让他炒菜。就是谁想偷懒不做饭的话，就说不行，我敏感对，你可以骗家里人，但是你骗不过医生。对，这个所谓高反应不是高低的高，就灵敏度高。对，灵敏度高。你这个理解得很对，对吧？高反应它是灵敏度高的意思。所以有时候这个医学术语啊，它跟老百姓的语言拧着。那你这个，所以说需要你像你这样的翻译啊，就是你又有这个对医学术语的这个高度的理解性。你又能把它转成这个通俗的语言，通俗易懂。对，这个你以后那个医院得配一翻译。慢性咳嗽的原因有很多，常见的是由感冒病毒引起的。慢性咳嗽也与慢性鼻炎、咽炎等疾病有关，这些上气道的疾病会诱发咳嗽。另外，胃食管反流也是导致慢性咳嗽的原因之一，所以刚吃完饭就立即躺下是不可取的。还有些人的气道较为敏感，一闻油烟就会咳嗽，这类人群应尽量避免接触敏感源。编辑短信 VX 将您希望看到的养生话题和养生专家到10661098，即有机会获得由咽喉健康领导品牌蔓延舒宁提供的护嗓大礼包一份。嗓子舒服是喝出来的，蔓延舒宁。治咳的4步要有方啊。第一，病程就是时间，对，是不是2月？2月以上就是慢性的。第二要变痰，你咳出来是什么样的？黄的、绿的、红的。对，江波有研究，你给我们那个详细阐述一下你对痰的认识。经常被人吹嘛，我都觉得好像青的就好一些吧，我觉得要好治了。白应该是就是对，如果要是黄颜色的，我觉得就是上火大了吧，也好，就怕什么呢？俗话说得好嘛，干燥无痰，闭梗玩完嘛，就怕你咳了半天没有痰，这就离去世不远了。就那种干咳是吧？对，就干咳是最可怕的。对，我觉得是有痰倒好说了，起码就是有炎症啊，有什么的。痰分好几种，那张大夫，这个你们说的都对。但是都是片面，对了一部分，就是这个有点盲人摸象，但是不能怪你们，你们不学医的能达到这个程度，对，我觉得是已经很不错了啊。谢谢表扬。就是这个，因为它这个中医和西医是2个体系，从中医的角度说呢，原则上就是白痰它是个病性属寒，属凉，所以你给它用药的时候呢，要用温药，要用热药。如果是黄痰。那就是热性，所以你要给他用药的时候是反着的，这个热者寒之嘛，要用凉药，这是一个大体分类。要是西医角度呢，这是我总结的西医的这个认识啊，就是痰，白、黄、绿、溴、专、棕、墨啊，我是给他弄了一个小清新，我给我学生讲课，我说虽然咱医学很枯燥，我说但是呢你得这个。咱们这个稍微这个自取其乐嘛，我说这是七彩痰，就跟七彩虹一样的七彩痰，白黄绿溴就是那个铁锈色，铁锈砖是什么？砖色，砖红色，更红色，棕色，墨黑的，最后是墨黑的墨色，啊，就是这七彩痰，就基本上能把这我们临床上呼吸道感染导致这个出痰的各种病原菌感染。你不用化验，西医不是要讲化验吗？我自己总结的，
不用化验，95%以上就都涵盖了。哇，那壳髓铁锈是我没见过。所以就根据这个，这就是临床经验的。这个我说的这个教科书上人家不采纳的，但是我给学生讲课呢很好使，他就记住了，而且到临床上去这么去判断，10有8九就能准。第3叫辨诱因啊，就是什么引起的啊，这就说起来就这咱刚才已经谈了，你一炒菜一闻油烟味它就起来了，它就能反映出一类情况。然后辨体质，这就是个大话题了。大家了解就行了。是个大话题，也是一个治痰治咳的一个根本性的所在。就是说，我们说是治病求本嘛，我们不说除根儿，但是我们说是要治病务求治其本，知道这从哪儿来的体质的问题，知其源。对于体质虚弱易感者呢，应该注意食肺。什么叫食肺？充实。哦嗨，你这样理解就对啊，充实肺，就是让它更它本身如果是虚的健壮强大，补肺之气，常用玉屏风散啊，这是一味药啊。这肺气虚呢，就是特别容易出汗，反复容易感冒，就这类病人。老师是这样的，其实我呢胖，容易出汗，但是我觉得不管是平时看说话呀、气息啊，我觉得我挺好的，我肺活量也特别好。那我是不是这个玉屏风散呢？他是不是人胖肺也大？你容易出汗啊，这就是一个征兆。如果是还容易累，如果说说话的时候这个容易上气不接下气，那不会。你如果不是这样就不适合吃。就我说的这种典型，久了会有点累，但是说话声儿还是挺大的。我觉得你声音不小，胖子都出汗。就是不能仅凭容易出汗一点就说明是肺气虚，是吧？第二就固肺之和以实腠理啊，腠理就是汗毛孔啊。我们说虚呢，它就是汗毛容易出汗嘛。多用糯稻根儿、糯米的根儿、麻黄根儿、浮小麦、五味子，它都是收敛的，这几个药都是收敛的。它这个通过用这个药呢，就把你的这个，然后通俗讲的就是你汗毛孔太松了收一收，给它收缩一下。他们蒸完桑拿往冰水里跳也是收一收。对，这样的热胀冷缩嘛。强肺之母，就是肺他妈是谁？是吧？强肺的最好的东西，常用六君子汤。对，哪六君子？这里边一个中医的是一个五行学说里边，这样的就是金木水火土嘛。金木水火土呢，肺是属金的那个脾呢是属土的，土生金。所以说你如果是肺不行，你说咱们这个老百姓都知道，你说这个要是他妈要是身体虚弱，生的孩子好不到哪儿去。对。所以还没生孩子的时候，你先让他妈身体好起来，是，这时候他生出孩子可能会好一些，就是这也是从根儿上，来纠正他。这哪六君子呢？参、苓、竹、草，就是人参、茯苓、白术、甘草，这是一个4君子，这是中医的一个经典方子。6君子呢，再加上就是这个香附、砂仁，就是香砂，6君子。为什么是中医好多这个处方啊、药名啊，它其实里边有很多文化。那我们今天讲的都是中医方面的，我在想西医方面的话，它这个慢咳是怎么治呢？动手术，用抗生素啊？不是，西医就是也是，你比如说，它首先是要止咳药，一般的就是止咳药，它不会分这么这个体质啊什么的，它是止咳药。但是如果是顽固性咳嗽呢，它会用镇咳药就给你压住。那咳嗽中枢，在这个人的整个中枢生命中有一个咳嗽中枢，用镇咳药。但是这个镇咳药呢，就是有个问题。上瘾吗？不是说上瘾是这样，因为上瘾。现在不让很多小孩喝那个。对啊，不让喝那个都有出事的，是吧？这是我们说呢，还是主张还是从这个辩证的角度，我们认识这个疾病，可以从这个西医的角度认识呢，可以给它搞得很清楚，你心里有数。治疗上呢，中医或者中西医结合的这个可能会对患者的这个疗效，对他这个生存质量，可能应该说是一个最有利。慢性咳嗽的食疗方，这就是我们中医范畴。其实现在我知道很多洋人，也在采用就这种中医的食疗方，都是预防喝点这东西，陈皮水，蜂蜜、真梨，绿叶蔬菜、动物内脏、蛋黄、牛奶都吃就可以了吗？还可以吃内脏啊，吃肥肠治咳嗽。他这个提的呀是有一个问题，就是还是要有针对性。你比如说陈皮水。这个我们知道它适合呢，就是
燥咳有痰，用陈皮水。蜂蜜蒸梨呢，适合于阴虚咳嗽，就像他刚才讲的说，就是干咳没痰。这个呢，用这个它是滋阴的。绿叶蔬菜啊，动物内脏呀，它就是区别于就是你比如说这个夫妻肺片，它是这如果是以形补形吗？以形补形，就是中医它是有这个说法。那也就是动物内脏仅指的是肺啊，肺，那就得炖那个广东菜有一个炖肺的汤。肺汤，对呀，肺汤，煲汤的。这以形补形不太靠谱吧？过去讲呢，说是从中医角度讲，或者从中国文化角度讲，它是有道理的。后来这个西医呢，或者现代科学的人呢，就觉得实在是不靠谱，他们认为很荒谬。对啊，但是呢，后来又有人研究，这还是个西方学者研究啊，他从这个氨基酸这个角度研究，就是说这个同样的，比如说人的肝脏和这个狗的肝脏，氨基酸它那个分子呢是接近分子是接近意味着什么呢？它从这个消化学角度，它就可能更容易吸收到它这个地方。他用现代科学研究呢，反倒我觉得一定程度上呢，印证了它可能还是有道理的。因为我不是搞这基础，但是我觉得它只能说可能会多少有道理，接点馋吧。但是我觉得那应该是对于本身我有亏损，对我不足的情况下，我需要补的情况下。但是比如说同样是咳嗽，我不见得是说是肺一定是肺气虚吧，一定是需要补。有的人反倒是肺火大。对，不是虚，它反倒是多了。对啊，喝这个。所以我觉得你这个思维呢，学中医能学好。中医讲补啊，每个人都补。补是什么呢？比如说走着马路呢，摘一个坑，你这时候补，你把里边填土，这就对了。如果你走着马路的时候，这儿鼓出一个包，要把它铲平着，或者鼓出一个包，你还在那往那加土，那就不对了。我们说人体健康呢，就是一马平川就健康了。对对对，有坑是虚了。鼓出一个包呢是实了，而对于鼓包的你得给铲走。还有就是橄榄15克，萝卜500克，煎汤代茶饮。哎呦，这味儿，反正，这个呢，就是看看，就是如果是它是也是一个肺燥包括有气滞有痰是适合的。所以我就想呢，就是我们这个搞电视讲座呀，我就特别反对就是。开方子给人家开方子，对，人家那个好多这个患者呢，我看就是在底下拿着本就开始记，记了回去他就去药店抓药，这个他就是违背了中医的基本规律。对，再一个呢，就是如果这样的话，那就不需要医院，不需要大夫了。这些方子呀都是参考，你也别把那个对症了就一定是好的，哪怕就是您把它记下来以后。您觉得说这个讲了这几个，你也得去找一大夫咨询一下。那我看看这哪个适合我，多记下来点，当做知识也没坏处，就是别每一个都往自己身上用就行。对，那我平时有点咳嗽的时候，我就吃个橘子好了。不行，橘子上火。橘子说是止咳的吗？不是，是陈皮。这个橘子，我们这个中医有一句话叫“一橘5药”，就是一个橘子呢。当5味药，它可以这个生产为5味药来。一个就是像你吃的那个就是橘肉，你一定吃的是你现在吐的就是橘核，对，叫橘核，吐了2个核，它里边还有那个网络状的丝丝的，那叫橘络这就3络，这就3味药了。还有还有橘皮，橘皮、橘梗，橘梗不是它，橘梗跟它没关系。陈皮也叫橘皮，就是把它这个焙干以后就叫陈皮了。还有一个叫青皮。青皮呢，就是现在已经没有青皮了，就是这个橘子还没有熟的时候。绿橘子。这个年轻的嫩的橘子，它的皮绿色的青皮。不是指的那个。总体来说呢，是没熟的。对，是没熟。这5个药呢，它这个大体上说是健脾、止咳、化痰都有这样的作用，但是它的侧重点又不一样。你像这个皮呢，它可能健脾止咳的作用更强一些。橘肉呢，它是一个补肺润肺，另外还可以醒酒，这是橘肉，你喝多了吃橘子，喝蜂蜜水，这是有益的。橘核呢，它侧重于是散结软坚，比如说有很多这个女同志这个乳房有这个增生啊、结节呀，它就可以散结，这就是这个道理。橘络呢，它反倒是一个通络作用，据说吃这个肢体麻木啊什么的，不可以下火。不是橘子容易上火嘛？很多人就不吃那个白色的这个，
吃了其实是下火的，是吧？对，它这个总体是偏温的，但是菊络反倒是平性的，它可以佐治一下。哎，中医治疗慢性咳嗽分为辨病程、看痰液、辨诱因和识体质4个步骤。对于体质较弱的慢性咳嗽患者，如果比较容易出汗、易疲劳、说话上气不接下气，可以试试玉屏风散，对缓解肺气虚等症状有明显的效果。对于咳嗽有痰、燥咳的患者，可以食用陈皮水；干咳没痰、阴虚咳嗽的人，还可以食用蜂蜜蒸梨的食疗方进行调理。我们这新浪微博的网友席女士说，她在网上看到一个方子，用盐蒸橙子治咳嗽，真的吗？这就是还是这个就陷入这样一个目前一个最大的误区，就是永远大家希望有一个方子就能治咳嗽。对，所以一定要问什么咳嗽？对，咳嗽的性质，热咳还是凉咳？病程、性质、有没有痰，还有体质、诱因、体质啊。总体来说呢，它对这个咳嗽它有这样的作用。而且盐搁多了，那不是导致咳嗽？对，盐搁多了一定不好对刺激，招致咳嗽。对呀，生痰。这个不靠谱，得看大夫去啊。对，好，谢谢张大夫，我们给大家做个吃的，您坐。今天我们做这吃的呢不太健康啊。是什么呀？就是炸的那个排骨。哦，炸排骨。对，你帮我拿一碗过来，把这水倒掉。但是我们呢是用蔬菜陈皮炸排骨，我用了蔬菜汁儿。你看，这是黄瓜、芹菜，然后把陈皮倒在里面，排骨。加芹菜的味道是个这个也不错啊，鸡蛋。清爽很多吧？对，加了蔬菜汁。对。这个其实从性质上不等于也去调和了它们，总比你就普通的炸排骨要对要好点，就是那个自己给自己找补。找点理由，吃的心安理得一些。不过这确实口感好，是吧？确实口感。先可以多倒一点，腌制一下，放点盐。最好呢，能够在蔬菜汁里面泡上个1个小时、2小时，味道会更进一些。然后再把这个汤汁呢都给它倒掉。入味了，再加上玉米淀粉，淀粉要多一点，最好用玉米淀粉，多一点。淀粉要裹得扎扎实实的。其实要再那个裹一层面包糠也好吃。对，会更脆一些。就是表皮更脆而已。对。加点糖，料酒，胡椒粉，这油温要高，这没办法。油温不高的话，它那个排骨和排骨一块儿就粘在一块儿了。为了那个安全起见，我们还是少往里放一点的。人家那餐馆里面的都是咣一下倒进去，它那个油温真高。而且肯定不会使用清油给您炸。这个不用啊。它不是上色快。对。好看是吧？淀粉上色很慢。是，怪不得自己有时候家里炸出来的酥肉，老梅外边炸出来的黄，就白白的，自己炸的那个卖相没有那么好，是吧？对。你看，油温高，完全不粘的。哇，看起来好有食欲啊！而且这我们上色也不错呀，是因为我们调的那个汁儿的原因吗？也不是。我们还是慢嘛，人家那个餐馆里面的一下就上色了。还有跟有鸡蛋有关系。对。这么快就炸好了？快，现在的肉都熟得快。让油温再高点儿。再炸一次。
对。炸东西捞起来最好别关火啊。为什么呢？那油温就低了，低了以后油就往回渗。哦。陈皮排骨，食材：排骨、鸡蛋、调料、蔬菜汁、陈皮、盐、玉米淀粉、糖、料酒、胡椒粉。做法：一、往排骨里加入蔬菜汁、陈皮、盐和鸡蛋后搅拌均匀，腌制一会儿。二、漏掉多余的蔬菜汁，再加入玉米淀粉、糖、料酒和胡椒粉拌匀。三、锅里倒入食用油，油温高了后放入拌好的排骨，炸熟后即可捞出。老刘贴士：一、先用水把陈皮泡开，再把陈皮切成丝就方便多了。二、在炸排骨之前，在玉米淀粉里加入鸡蛋，搅拌均匀，能锁住排骨中的水分。好嘞，排骨就炸完了，待会儿你可以蘸点番茄酱。其实要是比如说调一个更脆一点的蔬菜汁儿，勾一个什么芡，弄一个什么，然后去淋上去也可能弄成绿的，芡绿排骨的，就不用完全是绿的，但是可以再点缀上一些，我觉得加点那个也薄荷，也挺好。对。这个呢，您在家里面就可以自由发挥了。非常感谢张大夫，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再见。养生笔记：如果咳嗽时间超过了8周，就应该引起注意，很可能转变成了慢性咳嗽。慢性咳嗽的发病原因有很多，如感冒病毒、胃食管反流、气道刺激等都会引发慢性咳嗽。中医说五脏六腑皆令人咳，确诊为慢性咳嗽后，学会辨别痰液，如果是白痰，就说明体质偏寒，要用热性的药物进行调理，可以食用陈皮水等。如果仅仅是干咳没痰、阴虚咳嗽的人，食用蜂蜜蒸梨就是不错的选择。中医讲究辩证的治疗，根据不同人的体质，采取不同的治疗方案。饮食养生会有奖互动进行中，只要您登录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就有大量的养生笔记供您下载。编辑短信 VX 加您希望看到的养生话题和养生专家到10661098，即有机会获得精美礼品一份。天天有惊喜，赶紧行动吧！